你知道水对一杯咖啡的重要性吗？在一杯咖啡中，超过98%都是水。水对于咖啡的重要性可想而知。如果说一杯咖啡的灵魂是咖啡豆，那么水便是这个灵魂的载体。为此，有很多人专门生产咖啡专用水，以满足人们对于完美咖啡的追求。精品咖啡协会曾专门制定了对于冲煮咖啡的水的一张表格，表中对于水的各项指标都有较高的要求。前几项很好解决：干净、新鲜、无异味、无色、无氯气。比较令人费解的是下面几项要求，也是主要要求 ：TDS、pH 值以及离子含量。TDS 的全称是 Total Dissolved Solids， 意为溶解性总固体，单位为毫克每升，表示一升水中有多少毫克的溶解性固体。通常以 ppm 表示，以 ppm 代表水中碳酸钙含量为1毫克每升。ppm 值越高，代表水中可溶性物质越多。在萃取咖啡时，咖啡的萃取率越低，反之萃取率越高。精品咖啡协会 SCA 经过研究发现，用来冲煮咖啡的水的理想 TDS 为75到250 ppm 之间， ppm 值低于75容易过萃，而超过250则容易造成萃取不足。而最为理想的 TDS 是150 ppm。pH 值要更容易理解一些，就是指水的酸碱性。温度在25度时， pH 等于7为中性，大于7为碱性，小于7为酸性。而咖啡是种弱酸性的液体， SCA 给出的 pH 值建议是 6.5 到 7.5。 冲煮咖啡时，酸性水会使萃取率降低。如果水的酸性强于咖啡的酸性，咖啡中的酸性物质甚至会完全不溶解，而在碱性水中萃取率会变高。如果碱性较强，咖啡豆中的酸性物质会得到充分的溶解，而离子含量相对来说更复杂一些，对于咖啡风味的影响也很大。钙镁离子主要体现在水的硬度上，这是为组织对于水硬度的区分。一般水中所含的钙镁离子越高， TDS 也会越高，钙镁离子含量相对越低， TDS 越低。但这也并不是绝对的，不同的水 TDS 可能是一样的，但是可溶性物质会有所不同，也就是钙镁离子的含量不同。钠离子要求在10毫克每升左右，因为钠盐通常都是咸的，比如氯化钠。少量的咸味可以提升咖啡的风味，但如果过多，咸味变得明显，就影响咖啡的味道。无机化合物最佳含量是在40 ppm 左右，这里指的主要是碳酸氢根离子，呈碱性。适量的碳酸氢根可以有效地清除掉咖啡中一些尖锐的酸，使口感更加柔和。钙离子含量在17到85 ppm 之间，最佳为68 ppm。适量的钙离子可以让咖啡的风味更加丰富。虽然看着相当复杂，但是也没必要完全按这个标准来为难自己。在挑选水的时候，作为一个参考即可。相较于水，还是更应该把精力放在制作完成的咖啡上。